想在第一时间收到非凡抢钱报盘中快讯吗？赶快拿出您的手机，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 下载非凡商业台的 APP 吧。今天中午的12点38分，投资看非凡抢先报，市场女王曙芳分析师午安，你好。明娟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是指数今天呢演出了开高之后呢走低翻黑的一个情况，今天的开高走低不是警报解除了吗？曙芳分析师。对，台北股市在今天里面来讲的话，其实警报才刚刚响起而已啦。那为什么警报才刚刚响起而已？第一个呢，我们现在不能够确定你到底要买电子个股，你还是要买传产个股。因为今天里面电子个股的资金很明显的有把一些的资金跑到了低基期的传产，譬如说货柜航运嘛，这个部分里面很明显。那第二个部分里面来讲话，就是呢，在之前的涨价效应个股，第一个往下撞的大概在 PCB 的上游，后来里面来讲话又由记忆体里面往下，那现在里面来讲，台北股市目前在涨的都是低基期的个股，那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都要再去做观察。那第三个，台北股市在今天是爆出近期最大量，预估成交量是6800多亿巨量式的黑 K， 隔一天不能开低走低破今日低，如果隔一天开低走低破今日低的话，那就代表短线上面要进入修正整理期了所以台北股市在今天因为这样量真的爆太大，而且我也没想到它会直接回补多方的缺口，那就代表明天可能台北股市呢非常的重要，不可以开低走低破今日的低点。那尾盘最好台北股市能够拉出下影线，对台北股市来讲，明天的走势它才会比较好一点点OK， 好，所以呢，今天呢，从开盘9分钟的27507，目前已经灌到了整个26847，因为我们看到了美股期货的一个部分，的确也是演出了一个翻黑的一个态势，使得呢，今天呢，台股就很明显的做了这样子的一个涨点，在盘中就完全的收敛翻黑的一个情况。那曙芳分析师，我们来看呢，今天呢市场最热门的一块应该是在航运相关的一个部分，那消息也很多，除了整个 BDI 的一个部分，这个价格的一个上调，还有呢，这个美中呢又互撕中国也来课个港口税，所以呢，美中呢这个港口费的部分也在开战当中。对，台北股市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来讲话，当然货柜航运里面就是来自于整个一个中美它实施航口的货柜税的部分货运税，但在今天并不是航运最强今天是散装轮先涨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间点里面的一个台北股市呢，可能要去注意一下，因为这个资金的流向上面而言呢，可能就要稍微来讲话比较去做一些的一个留意。那因为说实在的，货柜真的没涨到嘛散装也真的没涨到嘛，那所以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来讲话，甚至今天又靠金融股拉抬，那我觉得呢，刚刚谈到的时候有没有续航力道，是我们明天观察的。第二个，电子资金比重里面会被下降到70%之下，也是我们要稍微去做注意的地方OK， 那当然就是散装的一个部分，就是因为川普也抵达了这个埃及参加整个呢加萨的这个和平峰会那他认为呢，未来在整个加萨的一个停火啦、重建的一个题材啦，所以在散装的一个部分呢，整个 BCI 的一个报价的确是以这个以哈战争落幕所以也有这样子的一个题材，所以散装的跟货柜的今天突然呢，两个都撞到了讯息面上面的题材。对，其实所以刚刚来讲，明天就谈到了嘛，那散装是2个题材，货柜是1个题材。那既然是这样的话，假设你今天真的要去做切入，那我就会比较建议说，那你就先切什么？先切所谓的一个货柜那这个部分里面比较留意。但是现在的资金上面来讲，因为我今天实在是爆太大量，我实在是没有办法确定明天的一个走势。那如果你要今天去切，不管是货柜，不管是整个一个散装，麻烦资金切割
切割成2份，不要一次买满，会是比较好的方式哦。好，那以哈停火的协议呢，也在10号生效。那这个哈马斯在13号也开始呢释放最后一批的一个人质，所以川普也有见证了这个很重要的历史时刻的一个磋商的一个表现。那我们透过镜片当中来看，中午的12点43分，卖单调节的一个部分有华电网、华兴、神达、广宇、力积电、伟创、台达电、力成、宏准跟国巨、广达、友达、实权，还有包括了台积电，都出现在卖单调节的一个部分。署方分析是，对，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来讲的话，很多的个股因为大盘真的是太意外了，然后这样子往下去做杀，那所以很多的个股上面的跌幅就开始扩大，像刚刚谈到的整个伟创啊或是广达的部分就是如此。那我觉得在这种过程中，因为广达目前来讲话有点破线，破到了整个季线下。像广达啦、伟创，我们在之前有讲过嘛，你要回归到它的一个投资价值，你可以拉高。1605打到跌停，1605。对，那所以这个1605它的一个10日均线还没有破啦，所以你还可以看一天，因为它量没有太大。那我倒觉得是广达这些个股要稍微去留意的是，它过去涨到300多嘛，它投资价值250到260，那你现在如果拉高260到280，也快到了，所以先观察这一类型的个股能不能够先去做止跌。那伟创的部分也是，因为毕竟来讲，伟影今天里面涨幅蛮大的，而且伟影也杀下来了，所以今天台北股市很多的个股本来都非常的强，像所谓的台积电概念个股里面，旺季的部分也是，现在全部都打开。那就代表说现在有点恐慌的意识，但这样恐慌的意识是不是一定对呢？它必须要由明天才能够去做验证哦。OK， 好，那所以呢，当然大家这2天这个南亚科昨天的法说会，这个李培英，还有呢这个威刚的陈立白，还有呢群创的潘建成，对于未来记忆体的一个涨价的一个效应，其实都大大的一个说明或者是吹捧。但是今天记忆体都演出了开高走低的一个情况，署方分析师。所以我说明娟的股市现场的节目大家要看啊，所以我昨天是不是有解读？我昨天有解读说，南亚科的部分，它的获利，第3季的获利其实有些不如法人的预期，那有些高于法人的预期，那再加上昨天里面来讲话，买的华邦电跟南亚科的整个一个投机资金很多，所以今天不可以利多不涨嘛，那所以今天往上冲之后往下杀。那现在里面的一个南亚科呢，就要去观察华邦电也是10日均线目前还没有跌破了跌破10日均线，那这些的个股上面可能就会比较弱一点点。但是 PCB 的个股就要小心哦 ，PCB 的个股里面来讲的话，很多都破了季线在整个回撤、整个波浪理论的一个低档区，其中里面来讲的话，就要去观察的是金居196.5，如果再去做跌破的话，可能来讲的话，对于 PCB， 因为今天 PCB 是整体族群转弱。整个 PCB 上面来讲话就会比较不好哦。OK， 好，所以呢，大家看到了，包括了记忆体的一个部分，纵使对明年甚至呢，所谓的长尾效应，就是库存量这个越来越小，越来越少，接下来报价还有往上飙，这个长尾效应是陈立白特别跟大家所做的一个说明，但似乎今天整个记忆体。算是还在这个位置，还是以通路为主记忆体的通路。对我个人来讲的话，因为记忆体通路其实股本比较小啦对。不过在今天里面可以留意一下记忆体的通路在最近里面流行低基期过去里面都是，当然今天的威刚表现不错嘛，现在是杀下来，但是威刚在今天是爆大量的，所以你可能要停看听。那在低基期里面，最近是实权比较强。那今天有爆大量的低档，就投信在最近有买的它是812的至上。那至上是属于韩系的记忆体的一个通路的个股。那投信有稍微去做买进。那像这种低基期的个股，你可以就稍微比较留意了不要追高基期的个股。就像今天的一个南亚科也好，华邦电也好，之所以这么大的一个振幅，应该就是它的一个基期比较高，所以造成振幅比较大。
那如果说以低基期的个股跟通路个股去做一些的留意的话，那可能我刚刚谈到的至上也好，或是实权也好，那这一类型的个股上面来讲的话，就可以留意。那尤其台北股市最近比较投机了哈，开始留意一些低价的个股，什么康舒啦、金人宝集团的个股。但是我觉得这些的个股，因为他们上半年的获利不好。所以你在操作上面来讲的话，也要去留意一下这短期资金的现象哦。好，那包括呢这个韩国Samsung 三星的一个股价呢，也在呢盘中呢演出了一个开撕的一个状况，整个跌幅呢也相当的在持续扩大。韩国三星的股价也来到了今天的一个最低点哈。那这个是早上的新闻。那此时此刻呢，待会有韩国三星的一个股价呢，我们会跟大家在镜面当中来看看这个低润这一块呢，不是只是光台股的一个问题哦。那有韩国三星的一个股价，会跟大家来看看这个今天的开高走低的一个情况。那我们也透过镜面当中跟大家一起来看看呢，今天整个呢出量股的一个部分呢，有符合出量原则的有扬智、新兴、中航、康舒日驰已经第2天了，四维航、阳明、裕民、万海，还有呢惠阳 KY、正德、至上、长荣还有包括了南俊国际。那曙芳分析师对于航运不管是货柜或者是散装，这一次因为资金的一个移转的机会，是不是能够续航力长一点呢？在这种过程，因为今天第一天，刚刚我谈到说可能就是要观察了哈。但是我们今天就来看看几档个股嘛哈。今天爆大量的部分里面来讲话，不管是长荣、阳明、万海，刚刚明娟大概都有念到了哈。那我们就以涨幅最大的应该是阳明做个举例。那为什么阳明涨幅最大？因为阳明的股价最便宜嘛，50几块。那今天爆大量，那基本上而言，爆大量的低点就当做你的出场参考价，所以你就以51.9当做你的一个出场参考价。那整个一个所谓的一个裕民跟今天也爆大量嘛，好，那一样，大家这个有个多方的缺口哈。那这个多方缺口的低点是55.5，只要不去做跌破，你就去做一些续报。所以我刚刚谈到了货柜个股不管你是散装轮或者是货柜个股，就航运个股，基本上就是以今日出量的多方缺口的低点，没有多方缺口就以今日的低点当做你的一个出场参考价。那至于刚刚讲到的一个扬智这个就是低位阶的补涨都没有涨到，那今天开始去做一些的上涨，因为今天联发科的达发有开始涨，但是扬智联发科还持有吗？我希望投资朋友可能你要 update 一下，联发科已经没有持有扬智很多年了但不管那市场不管嘛，就是去买的所谓的一个扬智。那我觉得这些的个股上面而言呢，因为它是昨天到年线之中拉上来，今天再涨，5日均线乖离比较大一点点，所以你就当做低位阶的补涨。那接近前高，明日乖离比较大的情况之中，就不要过度的追高哦。OK， 好，所以呢，这个刚出量股的相关股那镜面当中这个华兴 OK， 那我们也左侧瞬间即时盘，投资人也可以看一下。那我们看到了今天呢这些当冲股，或者是昨天的当冲股，当然也是今天呢成交张数的一个榜单今天的压力颇大曙芳分析师，尤其是在尾盘在这个位置当中演出了开高走低翻黑的一个情况，这些当冲股的压力倍增曙芳分析师。对，因为刚刚来讲话，因为华兴刚刚有打到跌停嘛，你看这种开高走低打到跌停，这应该都是短线客里面来讲话它的一些的问题啦今天的一个低润也是。那我刚刚就讲说，像华兴这一类型的个股除非你都是做长，那你做长没意见反正都在10年线以下，台塑400在10年线以下那我没有意见。那不然的话，以基本上而言，如果涨多的像记忆体的个股上面，就以10日线当做你的出场参考价。但是我们就以华兴做个举例，它最大量的区间它的低点是不是已经跌破？所以它今年盘中其实已经出现短线的卖讯了这是短线，因为长期低点就在那里。所以如果我们站在极短线的立场上面，跌破大量区间的低点的华兴，做短的可以先退。
但长线的投资朋友而言，只要准备好333我到目前没有改变。那你的一个所谓的长线上面投资在这一类型的个股如果真的乌克兰或是呢未来的战争上面有重建的商机，他们还是有一定的机会哦。OK， 好，所以呢，今天的当冲效应在尾盘也很热闹，最后30秒，反倒金融股在这个时候是唯一比较整齐、稍微抗跌的演出啊。对，刚才讲说今天其实成也非电，败也非电了哈，因为我们之前资金都在电子嘛。你的资金上面在这种过程中，你要转换到非电，不管是刚谈到航运个股、金融个股，那你就要卖出一点电子所以在今天里面来讲的话，就会产生这样的现象。那我觉得金融个股里面来讲的话，以我个人而言，我觉得如果你是做长线的投资，那倒无所谓。但是今年的金融个股恐怕不会像过去赚这么多钱了那你金融个股里面来讲的话，我个人认为不要买红。买黑会是比较好的一个方式哦。OK， 非常谢谢市场女王淑芳分析师。